所以我在想，如果我吃2片都是这样辣的话，我吃到完我应该是满脸是吃到完了的。看到嘴唇吗？我自己看不到，但是我可以 feel 到那个油简直就是要滴下来了。记得吃饱了 ，scan 这一个 QR rate 他们 ，rate 了过后 show 他们你的手机，就可以换到1个 scoop 的 ice cream。吃好玩好生活好，熊猫陪你到处跑。今天我来到了布中的 Bandar Puteri 来试这一个新开的 Hotbird。那它的故事呢，等一下我在里面 review 的时候我才跟大家说。最主要大家要知道的就是他们是本地的炸鸡 ，Made in Malaysia。好，那总共是有4个 branch。今天我就带大家去看一看布中的这个 branch， 他们是7月才开。讲到 Bandar Puteri 如果是有经常来这边吃的人就会知道，我们经常会提到2条路。第一个呢，就是我们叫做 Hong Leong Bank 那一排，上次我拍的那一个金姐就是在 Hong Leong Bank 那一排。然后这一排呢，也是很多美食的，我们经常都会称作 Public Bank 那一排。所以呢，大家就知道 Hotbird 就是 Public Bank 那一边的这一排走过来就是了啦。Hello， 呀，大家看，所以呢，他们这边有名的就是他们的辣鸡不同的辣度。其实之前呢，我是有跟我的儿子来吃过的，当时因为他们说是要 order 5 pieces 的，那么才可以 mix 辣跟不辣。所以呢，今天我来 review， 我只会 order 2 pieces chicken 跟 order 一个 burger， 我要试试看它的 burger。所以呢，今天我就不 order 辣的啦，不然的话我吃到满头大汗，大家也听不到我讲话了的。OK，I nak yang 2 piece punya meal. Having or takeaway? Having here. Your heat level? Heat level I nak ambil mild saja. Kemudian I nak itu a la carte burger. The burger I want hot 加3块钱，可以 add 其他的酱。他推荐他说吃炸鸡的话 ，garlic mayo 会很配。Original 的话呢，它是 come with 这一个 comeback sauce，2 pieces chicken， 然后那个 burger， 所以今天总共是49.6块。Thank you，Thank you。是的啊，大家要是第一次来的话，可以记得 scan 它的这个 code register。那么第一次的消费20块以上就可以扣5块钱。OK， 我点的餐到了。看起来就很开胃，有没有？好来 ，Thank you，Thanks。好，我们就去楼上吃。大家看，我很喜欢他们的环境整个配色、灯光、宽敞度、整洁度都非常的好。厕所在后面。我在我的第1季熊猫咖啡做的时候有提到餐厅的厕所是很重要的。当然了，我也说过，新开张弄得美美是很容易的，重点是能不能够保持所以希望他们可以把这么美的厕所继续保持干净整洁。刚才我就讲了今天我 order 的那一个是 mild 的炸鸡，然后这个 burger 呢就是 hot 的。现在当然先试炸鸡，来大家看。First thing first 大家看它的这一个，来，我拿给大家看一下。我把这个炸鸡放一边，为什么呢？我要拿这一片面包给大家看，可爱吗？它的细油脂啊，我相信它越辣的越往上越辣的话呢，它的那一个辣油会越厉害。所以呢，他们这样子放这个面包，像我这样爱吃面包的，等一下我就可以吃咯。要是完全不爱吃面包的，只是想要吃炸鸡的，它的这个可以当做细油脂来用，是很不错的。Good idea, good idea。我们来看它的 juiciness 开箱。怎样？哇，它的皮一直掉啊！
很香，而且它的 juiciness 是很够的。然后后面这一边 ，OK， 如果我要 rate 的话，我印象中 Texas Chicken 是属于比较干的。我指的干不是不好吃的干啊，就是看起来外皮是没有那么油的。然后之前拍的那个 Morenos 也没有这个看起来这么油，所以我相信呢，这一个他们的 recipe 主要是以辣为主嘛，所以可能他们的那个ingredient 他们用的辣椒的油哦，所以看起来会比较多。好来，先试一口它的皮哈，这种收到音吗？所以它的皮炸到很翻气啊，大家听它的声音。哎呀，要给大家听它的声音，结果叮咚一声。第一印象，皮很脆，然后香味有很香，炸到很香。来，大家看啊，是很好吃。我用这样子讲，是很好吃哦，意思是说，我们马来西亚人很爱吃炸鸡啊，其实也很多炸鸡的品牌。Overall 来讲，对于这个新的品牌Hotbird 第一口的感觉，我的头脑立刻就会去跟我吃其他的炸鸡的第一印象去比较的话呢，这一个是我偏喜欢的。比起有一些 brand 吃起来可能它就只是一个辣味，又或者说它就是炸鸡，不会让人家有这种就是它的咸度适中，然后它的那个调料哦，那种炸鸡它的油的香是很足的。重点，大家看我的手指，确实tissu准备多几张啊。我这样子讲，并不是说它很油、很蛤蜊、很油腻，我倒不觉得。但是毕竟现在大家越来越注重健康的时候，吃东西都会尽量少油少糖，所以大家自己看画面，想吃的、想试的自己来试一下。最主要多多支持我们本地品牌 Made in Malaysia。我吃了这么多，一直这样的讲话，都没有想到点它的酱，这种就说明了它的炸鸡是好吃的。有一些炸鸡呢，一来我就是一直点辣椒酱就对了，每一口都要点辣椒酱，每一口都要点辣椒酱，不然的话就好像吃没有什么味道这样子。这个可以赞。好，既然要试它的酱了，然后我就用它的鸡皮来试，如果大家不介意。好，先试它的这一个 comeback sauce 啊，就是 order 的 set 它会跟着来给的。不错，不会太咸。看起来，大家看像什么？Tata Thousand Island Mayo 餐吗？我不是很会这些啊。如果大家知道的，可以在底下留言。看起来像是什么 sauce？接下来炸鸡配 garlic mayo 应该是所谓韩国炸鸡韩国文化吧，我不知道。一般上我是看大家 review 或者是一些美食节目，是吃韩国炸鸡的时候，就是一定会配 garlic mayo， 加3块钱 by the way， 我好卖一点，因为我要试它的味道。我喜欢它的 garlic 的味道，够。3块钱，它分量 OK， 所以如果是一家人来 share 的话，然后2、3个人可以浇多几个酱试一试。来，薯条试它的这个 garlic mayo， 它的薯条炸到脆度刚刚好。我喜欢这种是这种薯条咬下去是不是？它会给我一种有那个皮包着的。我讲的皮不是那一种薯条的皮你看我们知道有些薯条他们是连那个皮一起炸的，这个没有，它没有皮。但是我要指的是，看看，因为它可能很厚吧，它可能很厚，所以它炸的时候呢，他们炸的方法很不错，一咬下去，外面真的是有一层皮包着，里面脆脆的包着的感觉。试一下它的这个
大家知道了，我最爱的盖伊斗，它的背面真的，他们做到香脆，真的有。既然说到他们了，哦，那么他们是谁？网上资料哈，他们的 website 也有提到啦。这个 Hotbird 是由两夫妻 Kelvin 跟 Ewan 啊，他们两夫妻是怎样开始这个 business 的呢？就是 pandemic 咯。COVID lockdown 的时候，据他们说，就是他们当时闷在家没有事情做，他们就开始去寻觅最好吃的香辣炸鸡，找来找去都没有合他们胃口的，所以呢，他们就决定自己来啊。所以呢，他们就在家自己研究了属于他们的味道，他们爱的味道。于是，2022年开始了他们的第一间 Hotbird 在Damansara Utama， 如果没有错的话。所以呢，很有趣很有趣，确实啦 ，COVID， 很多人遇到很大的挑战，也很多人很不幸有一些不幸的遭遇，但同样的也带给很多人新的生机。所以凡事都有两面，我们还是一样选择看好的那一面。是啦，国旗是拿来骄傲的 ，OK， 不是拿来吵架搞事的。当然啦，那些我们也知道，就是政治人物。他们要的政治筹码，我们人民，我们自己团结。Satu Malaysia boleh。大家看它的那个辣油，所以我只敢叫 hot 的啦来，咬这个很多肉的这边，看到嘴唇吗？我自己看不到，但是我可以 feel 到。那个油简直就是要滴下来了。我一直提油，我不是 complain 啊，是很香的是很爽口的口感非常的好。因为刚才我在决定 order 之前，我心里想好了，这个 burger 我就不要 order burger set 了，我就是 order à la carte 罢了。如果没有错的话，好像是大概18块之类的一个 à la carte burger。所以当初 order 的时候，当然我头脑又 automatic 拿来跟 KFC Zinger Burger 比啦，我就有点觉得，喂，它的 à la carte burger 不便宜耶。可是现在这样子吃大家看它的肉，不贵，很好吃。比起我吃它的 hot 的炸鸡OK， 给大家看一下，看它的汁还在滴。通常最辣的应该是皮吧。它是辣在舌尖上的，口腔的那种辣。它的这种辣不是那种一来就有呛鼻的那种辣，比较多是舌根、舌尖 feel 到的，但是是很过瘾的。所以我在想，如果我吃2片都是这样辣的话，我吃到完我应该是满脸是吃到完了的。来，大家看，它不会像一些那种 pedas gila 那一类的，是不是？一吃到去满嘴都只是辣味罢了 ，feel 不到别的味道的。所以我相信，可能它这个再上2级、再上3级的那一些，或许是，但对不起，那个大家自己来试啊，我不敢试。只是如果爱吃辣的呢，大家想吃 hot 的呢，叫这一个，很 enjoy。我刚才还没开始吮一下它的那个辣酱，它的那个皮它的那个辣粉，它的油，我觉得很辣。可是现在吃了这么久那个口腔已经习惯了，那个舌根舌尖已经习惯了就 feel 到那个辣，它就是这样，它就是这么适中，一直在你的口腔里面徘徊，它没有那种越吃就越辣，到后来会辣到受不了的那一种。所以这个辣度很好，enjoy。好了，那这个辣的这个呢，就 review 到这里。OK， 我们就把画面切回我之前的 review。OK， 大家看到吗？我这样子吃 hot 的那个炸鸡，我会觉得很辣。可是我吃这个 burger， 因为或许它本身就有被这些菜、被面包这样子包着，所以吃下去它是中和掉了的。所以如果很怕吃辣的人，我觉得也应该是它的这一个 hot 的 burger， 因为
很香，很好吃。我相信它的香哦，其中一部分就是它的那个辣油吸进去了它的面包里面，增加了它的那个独特的那个香气。所以，我有了这次经验了过后呢，下一次要是我来 order 它的 burger 的话，可能我会想要 order 这个 hot 的更上一级，它的那个辣度。hot burger made in Malaysia， 大家真的要多多 support， 很好吃。OK。那说一下这一间 outlet 不中的，我很开心是他们的整个呈现哦。我说的很开心是其实是很 proud， 因为我觉得他们的这一种装修风格很阿达斯，很阿达斯。我身为一个马来西亚人，我都会很 proud。我觉得这整个呈现这个味道拿到全世界都不会输，都不会输。我真的很喜欢，真的很喜欢。衷心希望哦 Hotbird Malaysia 可以越做越好，继续保持下去。好，吃饱了，来快快总结一下。所以呢，Hotbird 刚才有提到了，就是4间分店 Damansara Utama、TRX、SF15 跟Puchong。那 SF15 呢，大家可以看回我之前那一个 SF15 LLD、MLD 美食系列。去吃那个鸡饭，大家可以参考我的那个视频，如何去到 SF15 的地铁站，下到去跟着那个Google Map 去找到 Hotbird， 也是啦，地铁站走几步路罢了的就找得到。所以 SF15 苏邦附近的朋友可以去那边试一试。当然了 ，DRX 跟那个Damansara Utama附近的朋友也去多多支持一下。好，说回这一间 Bandar Puteri 的 branch， 今天我来拍是星期二，我进到来 order 的时候是 almost 12点，它没有人 ，OK， 我指的没有人就是整间店是空的，所以我会想说，哦 ，OK 啦，应该是12点过后哦，12点半1点 lunch hour， 这个附近的人就会开始过来这边吃，人潮应该就会多起来。我用应该是因为我现在吃饱了，楼下怎样不知道，但是楼上这一边我镜子可以看得到另外一个方向的。目前为止，整个2楼就是只有我跟旁边那边有一桌有人罢了。我会这样子讲，并不是在说哎呀，Hotbird生意不好，不是，是因为其实我来的时候我就已经有这样子的一个expectation 了的。我上一次那一个熊猫咖啡我分享的做生意，其中一个是什么？定位，市场定位很重要。这个在 Bandar Puteri 住，所以我来之前我已经知道，就是会很难找 parking， 所以我也在想说，它会开在这一边，那就是在讲说，他们的市场定位一定是 Bandar Puteri 这边做工的人比较多。当然，dinner 是 dinner， 我相信晚餐会有很多人。OK， 这么好吃，晚餐它生意一定会很好。我说的是 lunch。但是毕竟打开门做生意嘛，他们11点开到晚上，所以11点开，当然很明显就是为了做午餐的那一段时段。但是以现在来看，午餐呢现在已经是1点半了，整个2楼这边是空的，这说明了什么？我整个拍摄过程都没有看到有人上来，这说明了午餐时间目前还不是很多人。当然2个原因，第一个，毕竟7月才开还有很多人不知道。OK， 所以当然我也希望今天这个影片可以帮他们宣传一下。那第二 ，OK， 我相信绝对是因为 parking 的问题。为什么这样子讲呢？因为我一走进来的时候，虽然店内是没有人坐着的，可是他们的 Grab 坐不停啊，他们的 Grab 一直进一直出，一直进一直出，所以呢，大家就可以知道他们绝对是口碑是很好的。OK， 只是因为这一个 branch lunch hour， 我相信要很多人来这边坐着在里面吃的话 ，parking 会是他们的一个挑战。第二，当然就是员工的那个速度，我指的速度就是他们的炸鸡要出得快，因为小马咖啡座那个我讲过了嘛，市场定位，要是你的 target audience 是打工一族的话，你必须要快，因为人家要快快吃，快快回去上班。所以这一个毕竟炸鸡是快餐快餐。那当然，我刚才这样子的话，我等你说很久吗？也不是很久，毕竟我也没有去理会我自己上来拍我的东西。所以overall 来讲的话，我觉得这一间应该啦应该要越做越好才对。
毕竟他们的品质有，他们的环境有，他们的地点有。Bandar Puteri 是一个很好的地点，但是parking， 所以晚餐，我相信晚餐一定很多人，我对他们有信心。好了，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所以呢，爱吃炸鸡的人，马来西亚越来越多品牌了啦。要在马来西亚打出一片天的话，辣这个字是不可少的。我们也可以看到很多炸鸡店。我指的不是说 KFC、Texas 那一种外国品牌，本地品牌的炸鸡店都是主打一个 pedas， 所以这一间的 pedas good， 也恭喜那两夫妻就是熬过了那个 pandemic， 也创出了这么高质量的一个炸鸡店，祝福他们，希望他们越做越好。如果大家有来吃过的对 Hotbird 有什么评价，欢迎在底下留言，喜欢不喜欢，还是有想推荐我其他本地更好的炸鸡，也欢迎让我知道。那今天就录到这里，喜欢我的影片，欢迎订阅、点赞、分享。那我们下次再见啦，拜拜。这个时候你们来的话，记得吃饱了 scan 这一个 QR rate 他们 rate 了过后 show 他们你的手机，就可以换到一个 scoop 的 ice cream。他们的 ice cream 很大，很好吃。